这儿有人买了牛啊，大肥公牛，已经装了五头了啊，这牛都要挨个儿啊，把这个脑袋绑上，绑到这个车栏杆上面。而这样的牛啊，全部装车，它得装到这个13米的半挂上，双层半挂。没上大车的牛啊，都得挨个绑上。这绑牛也需要技术啊，一般人还绑不了。第二车大肥牛装车。好，第三车牛啊，你要装车装到第二层。好，第四车上车。好，第五车牛上车。啊，第六车牛啊，也绑上绳子。还有两头牛也装上车。啊，这辆13米的双层半挂，满满当当的装了32头牛，马上就要出发了。装的全都是肥公牛啊，重1400多斤的，出发了。